今天我们来介绍红薯玛芬的做法。偶然一次尝过玛芬蛋糕后，就一直念念不忘。周末有空做了这个红薯玛芬，小个头很可爱，一出炉就被吃了几个。您需要准备以下这些食材，为了方便以后查阅，您也可以点赞收藏本视频。葡萄干用清水浸泡十分钟，洗去浮尘后沥干水分备用。盆里打入三个鸡蛋，称入玉米油、白砂糖，用手动打蛋器搅拌均匀。称入牛奶，继续搅拌均匀。放入红薯葡萄干酱，搅拌均匀。筛入低筋面粉、泡打粉、小苏打。用刮刀上下搅拌至无干粉状态即可，不要过度搅拌，以免起筋。将面糊倒入模具内，八分满即可。撒上第一步的葡萄干，烤箱170度上下管预热后，将烤盘放置烤箱中层烘烤20分钟左右。香香的红薯玛芬出炉咯。技巧一：由于烤箱的功率和脾气都不同，请按实际情况操作。二、红薯葡萄干酱是自制的，蒸熟的红薯压成泥，加入葡萄干即可。好了，就到这吧，谢谢观看，欢迎订阅关注。